哦，我好像一直都忘了问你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初大同，哲学系，目前大三，然后老家是在日本。嗯，对。然后十多年前，因为我爸工作的关系，就搬到台湾。兴趣，大家都会喜欢的，我也会喜欢。啊，自己喜欢打篮球。我也是哎，你知道吗？我这个脚、啊，他那个脚啊，就是打篮球的时候受伤的。他就是那种不会打，还很爱打的那种。那下次我们一起去打。好啊。他这个脚最起码要休息三个月，你也可以找我打、啊。他约的是我，不是。哦，我啊，我是苗栗人。我知道，你现在住在老街。你怎么调查那么清楚、啊？因为啊。上次周星蕾生日会上，你唱了方大同的《红豆》，就刚好跟我的名字一样。那你不就听过我唱歌？我唱歌很难听哎。他唱歌五音不全哎，你听得下去哦？